在这里干啥嘞？你不知道你在叫卖吗？干嘛？我找他嘞。你谁呀、啊？我是谁？我是他男朋友。你是谁啊？这是我女朋友。我看。我以为我们相思恨晚，我以为我们彼此投缘，我以为我能把他替代，我以为彼此照彻了真爱。为什么总是一次次心碎？为什么总是如此狼狈？为什么把我带入漩涡？为什么让我漩涡中挣脱？我知道你不再属于我，我知道我爱的太执着，要我如何摆脱那爱的枷锁，才能找回当初的自我？兄弟，不要伤心，不属于你的东西就永远不要去强求。你这首歌唱的我心里面太痛了。希望你以后的人生路越来越好。谢谢你。